我们的名字有了啊，本来叫皮皮跟球球呢，感觉念得不上口，所以说又改名，一个叫小东西，一个叫小不点儿。哎，我感觉这个符合他们的气质，哈哈。小东西，小不点儿，哎，来吧，你俩好好玩，猜吧。小不点儿，哎呀呀呀呀呀，刚刚挺凶的，咬着我手了哈。这熊样子有点像马桶啊！你看，你看，抢起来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你俩打吧，东西在我这儿呢，打吧。不搭理我了，给。给，你拔河，拔河，拔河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这儿，干啥？你俩欢乐多呀，你俩，哎，甩哪儿了，傻子？这一下甩没了，你学马桶了你啊？啊？来，给你，来，谁要？给，这个是小东西，小不点儿，这小东西，小不点儿，这小不点儿是吧？在疙瘩的那个毛深的是小东西。你是小东西，啃自己的脚呢，这傻子，看到没？啃自己的脚呢，跟自己的脚过不去呢。来，我别在啃自看己，我吃东西，这都是来，别啃自己的脚了，有啥意思呀？来，Action，开始拔河啊！好嘞，预备，开始呀！啊，哒哒哒哒哒，嚯嚯嚯嚯，看我五连鞭！哎呦，你敢咬我，咬我！年轻人，你不讲武德，我劝你好自为之噻。好，五连鞭，嚯嚯，哒哒哒哒哒哒。啊哈哈！咬我，不讲武德，不讲武德，不讲武德。来 来，哟，可疼啊！乖乖嘞，能不能讲点武德呢？能不能讲点武德呢？哎呀，哎呀，还怪凶！哎呀，哎呀，你俩咋干起来了？不是跟我打架呢吗？嗯。